好，同学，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用最快速的方法把这个茶杯放进我们的构图里面。所以你可以用 lasso 图，你可以用各种各样你想得到的方法，但是实际上我们要聪明哈。请大家选取 elliptical marquee tool。你其实只要画圆圈，OK。画一个圆形的selection 就可以了。好，那我们画这样子不是很精准，对不对？我们去 select transform selection，千万不可以用普通的 free transform 啊，你会痛不欲生，因为你改变的是东西的大小，而不是不是这个 selection 的大小，也是一样，我们要确认它已经就是。我们要的那个 size 了，然后打勾，你看是不是？那等一下我根本就没有要用到这个汤匙这边，所以我就不管它，我 Command C say 就是 copy 起来，paste，好，很大一个，这个时候 Command T free transform，这样子，好，你要针对它的大小做一个调整，哈，不要让它像碗一样大。然后我们大概这样子。好，同学你在转的时候呢，我要注意看哦，这里，有那个影子嘛，对不对？我们的影子就跟它大概同一个位置。好，这样子，然后就打勾，好，这样就可以了。好，那我们这个时候呢，就要给它一点点那个影子，好，那个盘底要有影子，不然有点假。那我们来看怎么做。所以先到那个 layer 去。所以刚刚我们贴下去的 layer one 是你的 coffee cup 哈 cup。好，那我们要 drop shadow，怎么 drop 呢？drop shadow 是一个 fx 来的，所以呢按 drop shadow，然后呢你就可以看到，其实它现在好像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因为呢，因为呢，你看不到什么什么 drop shadow，这个时候你把 distance 拉大，你就看到了，有没有看到越来越多那个影子？但是如果你放越多，就好像那个杯子漂浮在那个桌面上，所以它应该是比较这样，大概这样子 OK。然后如果你希望它再饱满一点，你就那个 spread 放多，但是我还好其实。然后 size 呢，就是它的边缘扩散的地方，可以拉大一点，可是太扩散就完全看不到了，对不对？所以大概是这样也 OK 了。好，那个时候我们再来看，我们怎么样改变它的位置呢？我不要它在这里，我要它在这里，可以吗？当然可以呀。Angle 这个地方就是你可以玩的地方，你转一转嘛，看到它在哪里，好，是不是？呢，它在这里。好，所以呢，你可以。你我觉得很有趣的地方是，你看它还可以盖到那个 knife 哦，很有融入的感觉。所以我想请同学呢，就是稍微的自己去调整一下，然后对比一下，是不是还要再往上？这样子，OK。这样好像差不多。然后，如果你觉得颜色太浅的话，opacity 这边可以再给它浓，就是深一点。好了，就按 OK。然后这里呢，我们就大功告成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要把那个三文治带进来，所以我们去把三文治，OK，这个拉进来。好，拉进来之后呢，我们就放大。因为三文治要稍微大一点，那个盘子这么大，然后三文治很小，不是很尴尬吗？好，那做好了之后呢，其实我们有很好的方法可以把它选取起来，哦，就是把它白色的地方选取起来，洗掉就好了嘛，对不对？好，所以我们用 Magic Wand，终于可以用 Magic Wand 了，因为白色就只有单一的颜色。按 delete. Could not complete because smart object. OK，好，所以 right click rasterize，再来一次。这个时候可以了吧？可以 enter，不是 enter，按 delete。好，然后 free transform，不是 free transform，deselect。好，这个时候呢，这里
有没有看到这个东西很麻烦，很讨厌？你可以用 eraser 擦掉，或者你可以这样按 delete 一样的，对不对？好，那个面包稍微往中间移一下，它的影子其实有点尴尬，你看如此 solid 的影子去哪里找？哈、哦，所以我们现在要把那个影子跟面包分离一下，怎么样分离呢？也是一样用 Magic Wand 点它，哎，可是它只点上面，其实是 contiguous 的问题。如果你这样子，它就全部都选；可是如果你 contiguous 的话，它就只选，就是它只选自己这边，其他的跟它没有相，就是没有连接在一起，因为这边已经截断了嘛，它就不会选到。所以你希望它把所有类似的颜色都选起来的话 ，contiguous 就不要打勾了 ，OK？ 这样子。好，然后你要按 Shift Key， 因为你连这里也要选，就是这样子，好不好？然后呢，我们 Command X， 哦 ，Cut， 我把它 Cut 走了。然后呢 ，Paste 在另外一个 Layer， 所以我开一个新 Layer 1 Edit， Paste Special， Paste in Place， 它才会回到原本的地方。但是呢，同学不要开心的太早哈。因为呢，我们还有一些事情要处理。仔细看哦，在你的那个面包这里，哦、它其实还有一些这个残留的没有选到的这个影子，我们要用 eraser 擦掉它。OK， 啊，擦错了，我选错了，应该是这个，我用错凸去擦它了，所以这样子。一路的把那个剩下的东西擦掉，就是不要的部分，好，很清楚哦，擦干净了。好，那我们现在呢，那个面包的影子可以眼睛打开。好，那你这个时候你的影子其实是可以 multiply。好，就可以看到下面它的影子，可以透过去看到盘子的影子。但是实际上有人跟我讲，老师不太对耶，你看这个影子为什么跟这个面包是往右边的，它是不是往左边去比较对？你如果要这样也可以啦，但是我本人啊，就是因为在当时在构想的时候没有想那么多。那你要的话，你可以去啊 transform， 然后 flip horizontal， 这样也是可以啦。但是好像我听说有人自从看了原本的那个面包的样子 flip 过来，他就觉得这面包很奇怪。好，但是没关系啦，我觉得左边右边正面反面都是面包。好，做好了这件事情之后，所以刚才我是 highlight 这两个 layer， 然后去 flip 哦。好，做好之后，我们可以把那个菜带进来。所以同学，你可以看到菜在这边。哎，啊，那个菜可以拉到最，拉到最上面的 layer。哎，不对，是，它现在是在这里。OK， 然后呢，我们可以用 masking， 哦 ，masking 的方式。所以按 masking 就是这个 layer mask， 然后呢，它就会这个是 thumbnail。这个是 layer mask， 那我每一次按这两个格，它的那个 white frame 会跑来跑去。我现在是针对 masking 来做一些调整，所以要按过来。那 masking 的世界只有黑跟白，哦，黑色的话啊，为什么是这个？黑色的话，哦，就可以。你看你擦掉的，哎，哦 ，19。好，黑色擦掉的部分就是它会变透明，对不对？可是如果呢，你觉得哎呀我擦坏了，想要用白色，哦，给它回复是 OK 的。所以呢 masking 最好的地方就是它永远不会完全是破坏掉你的 图的。好，那我们现在要用一个很 sharp 的，就是讲那是 100% 的。你没有看过朦胧的菜吧，哦，菜旁边都是很 clear， 有哪一根菜是朦胧的吗？没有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这时候就要，好，首先我就用黑色擦一擦，好，黑色，然后选 brush， 然后用黑色的 brush 把旁边擦掉，好不好？然后呢，
我们盘子都不要留，我们只要菜。当你来到比较类似就是靠近的地方的时候，推荐大家用比较小的那个 brush， 所以你比较好处理。好，然后如果你真的是这样子也没关系啦，没有人知道那个菜原本长什么样子，可能被虫吃掉了，对不对？所以你看这样子没有人知道的，没有人知道的，对不对？好，就这样擦，这样擦，只要你有那个菜的形状就好了，不要说修到全部每一颗菜都是圆形这样，那很奇怪啊。所以以此类推啦，同学就一直擦擦擦擦擦，有没有？把周围的都擦干净。所以我现在可能会沉默一阵子，然后用很快速的时间把那个菜擦干净。然后同学呢，请你们自己就去尝试这件事。好，做完以后呢，这堆菜其实你看你在移动的时候还是可以看到有一些白色部分，记得要把它们擦干净。然后这堆菜呢，我现在要把它移到我的 branch 下面。好，好 branch 下面。好，然后你还可以就是针对那个 branch 的那个，你还可以这样子。然后呢，我还可以Duplicate， 好，拉出来，转一转，就是我用 free transform 转一转，放大缩小，让大家不要看得那么明显。我是同一颗菜，然后同一碟菜，然后那个重复拿来使用，这样好，有点尴尬。好，这样，再来多一个一两次哈，把它翻过来，可能我还可以旋转不同的。的部分来用，这样，这样子，好，再来一个。这一头蛮好看的，OK， 好，这样完成。所以呢，这样子就把我的这个菜都叠上去了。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把 baby 带进来。所以呢 ，sleeping baby girl 带进来放在这边。哎，你看它好奇怪。好，我们把它拉到最上面的，好，这样不奇怪了，它没有压在下面。所以如果你带进来 baby 刚刚好，好是这样子，不然的话还可以稍微放大一点，不能放太多，因为它其实不是很高清。OK， 好，那我们现在就要针对这个 baby 来做一些处理。它现在睡得非常的舒服，原因是我们看到它的周围有这个床。跟它之间有很多那个褶皱，看起来它就是陷进去一个非常柔软的床。好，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呢，就是我们要现在用 masking 的方式，用 mask layer mask 黑色，但是你要用一个非常 soft 的 brush， hardness 放 0%， 然后我们轻轻的把 edges 擦掉，好，这个不要的部分擦掉，然后那个床的那个褶皱部分一定要保留，一定要保留。不然的话它就会看起来睡在硬硬的地方。好，现在是不是稍微好一点了，只是说那个床的颜色跟
后面的那个面包没有非常好的融合。好，好，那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我知道这里有水印，我现在没有在管它，因为这是 revision。但实际上呢，你们真实的世界不可以有那个水印的。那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呢，就是我要把 baby 选取起来。那怎么样把 baby 选取起来？你可以用 polygonal lasso tool，你可以用 magnetic 啊，随便你。那因为我现在是要快速，所以我用 lasso。同学一般上是没有在用 lasso 来做这件事的哈。好，所以同学，请你很快速的把就是这个 baby 选取起来。OK，好，那你把它选取起来之后就 cut，哎，不对，不是 cut 这里，cut 错边了，cut 这个 baby，你可能会 cut 不掉，原因是这边有一个 thumbnail 哈，你可能要 control rasterize layer，好，cut command X，因为它长得很像一个剪刀，然后呢，这个时候我就开一个新 layer，edit。Pay special, paste in place，不然它就贴到别地方去了。好，这个是 baby，好，这个是它的那个床，好不好？它的床呢，这个时候我们就要选择 multiply，好，它就融入下面，对不对？但是还有一些问题，我们觉得说有点黑黑的，好，那黑黑的要怎么处理呢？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用 curve，所以这个时候我去 image adjustment curve，好。稍微这里这样，你们看，所以呢，我就做一个 S 字形，所以它的褶皱还是有的，你们看到，好，就融入了，所以这样子呢，就差不多完成。如果你觉得有一些地方还是不是很满意，你可以选择它的这个这里，然后擦擦看，哎，这个不是，这是 bread 本身，所以应该没有问题。好，这样子你就完成了。我再打一个字，OK，Sleeping Beauty，OK，My Sleeping Beauty，所以放黑色，然后选一个比较柔软的字型。嗯，什么是柔软的字型？像 OK，这个好了，哎，不是很柔软。这个应该 OK。好，那你们就选一个类似这样子的柔软的字型，然后把它放到这边。其实为什么放这里？平衡啦，好不好？好，那我们就把我们要做的这个构图做好了。所以，如果你做成这个样子，恭喜你，你就完成了我们今天的 revision。请大家把这个图 post 上你的 Facebook group，然后我就给大家看一下，点评一下，谢谢。啊，但是你在 post 的时候，请你 save 两个 file，一个是 PSD，OK，一个是 JPEG。post 你的 JPEG，万一我要你改什么东西，你还有 PSD，就是 Photoshop document 可以改。好，里面有很多你的那个 layer，千万不要用完了全部就把它 merge 在一起，你会痛不欲生，好吗？OK，就这样。